这是我新买的烽火台，来开箱看一下吧。这个不锈钢折叠烽火台，买它的理由是它组装简单方便好用，有专用收纳袋，可折叠后收入体积小好收纳。它使用优质不锈钢材质，耐高温且不易变形，还可以多用途使用，可以烧水、烤肉等等。但是买完了才看到它有出新款的烽火台。新款的烽火台可利用炉体旁的定位孔，使用插销来调整炭床的高度，这样酒精炉就可借由炭床的高低调整放置的高度，火源的远近可以自由的变化，使用上就更加方便了。所以有需要的朋友买新款的会比较划得来。谢谢您的观看，谢谢。